还有今天来吃海底捞，点的是一个真香锅加上一个番茄锅，然后今天锅底加辣了，还挺辣的。这一条的酱辣呢也是比较辣的那种。先来吃点腐竹，特别喜欢吃海底捞的腐竹和豆皮，特别入味儿。然后这个蘸上这个辣酱的话会很好吃。但是说实话，今天调料调的辣椒会有点辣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吃的啊，我们继续。这个呢是那个腐竹，然后又弄了一碗番茄汤。每次去海底捞必喝番茄汤。然后今天发现他这个小菜有道菜还挺好吃的，也是那种豆制品去制作的，还是快乐吃腐竹。吃的辣了就来口氛围汤缓一缓。还有娃娃菜，多吃蔬菜。味道不错。继续吃娃娃菜，娃娃菜好吸汤汁啊，这放辣锅里煮的，可劲儿辣。赶紧来口番茄汤缓一缓，有点辣了。再来口水喝一下。还是番茄汤养胃。继续吃。非常不错，辣的够劲儿。豆制品特别能吸汤汁。大家喜欢吃豆制品一类的吗？OK， 来个点的这个玉米脆丝，这个的话也很脆，很好吃，挺入味儿的。我感觉它比较适合放到一些番茄锅里面去吃，会很适配。然后像是平常喜欢吃那种刺口感的，我觉得这应该还蛮适合的。包括说像是贡菜一类的，跟这个口感差不多。再来一口牛肉。辣的带劲儿呀！这是吃这个小油条，油条真的是很能让人快乐的食物，而且我觉得它跟辣锅的适配度很高。吃辣了，来几口番茄汤，再来口米饭，缓解一下。来口小甜品，这个是抹茶味儿的，味道还挺不错的，没有那么甜，然后也挺香的。OK， 继续吃这个辣锅腐竹，再来口米饭。豆皮真的太好吃了。但是吸辣是真的很能吸辣，这个调味料的辣味都被它吸走了。然后这个是白萝卜，也挺不错的。OK， 继续吃的小油条。再吃点娃娃菜，这是有点烫。
吃点肉丸儿。这个天气吃火锅还挺不错的，现在降温了，吃起来还挺热乎的。再弄点番茄汤喝喝，这个是海底捞必吃的番茄汤，然后加米饭这样搭配，特别的好吃，很入味，然后也很解辣。甜辣永动机就是这样永动起来的。继续吃，先来口汤喝一下，然后再吃口牛肉。再来口汤缓和一下，提前点的加辣的版本。大口吃肉，再来几口米饭，来个小云笋吃，脆脆甜甜的。再吃一天，再吃几口肉差不多了。好，最后吃点小甜品吧。这个甜品味道还挺不错的，比较甜，然后糯糯的口感，有酸奶在里面，综合了一下的感觉。好啦，以甜品收尾。今天视频就到这儿，明天见，拜拜。